不到1天了，你都给我要走。他俺朋友使的。你做这个来，好好说。哪来？做啊。啥好我钥匙关。我得我开2天，你坐这来，你坐这来，有啥事好商量。等他使完了，他今个有点事，然后他开下去，开完让他开上去。你等一会儿，等晚上你再过来开，晚上等你开过来完了吗？我知道，但是你何必不叫人开了？不是的，让给他等呢。但是咱车太脏了呀，我发好了吧？你等明天吧，你叫你朋友明天。他明天他今个的事，你叫他明天开。嗯。他明天让没事了，你让他开啥牙齿，让不用了。你叫他今个叫他开，他再发牙齿。咱不贪着那便宜，我给你在家里边发。不是他今个借的，他今个借的，你今个你又不开。那要不然他等我晚上会儿吧，晚上会儿了，等我几个小时，我再叫车还给你。你咋的？你让给他等呢，跟他玩的。给你，有啥事别找我。啥意思？给你，我啥事没有，我就给你。我问你朋友该嫌你车咋了，丢人别找我，走过去。不给劲儿。没啥事，你赶紧走。啥没有啊？我都是说你车太脏了，看见没？一层都灰。脏的。灰他发我看。你看你这车呢？车里边那个干干净净的，是不是有点快递？那就是有点快递。有企业我可能放你的企业我开的，真不信任我。你别赖我，这你车本来都不干净。还扎个钉。这扎钉可不是我扎的。啥我扎的呀？也可能是你扎的。我前一天他要让我爸的。你别赖我，这钉。别，只有扎一个。那你的车漏气吗？没漏气，就扎了一个钉。好，你走吧。护着。就一个钉。不可能。真的，你走吧，别看了，走吧。你朋友不来等着，叫你来。这咋弄的？叫你来。啥？我这一块的。谁知道呀？你给我的时候都这样，我又没。不是，我给你的不是上。咋不是这样？你给我啥样？我给你。你咋回事？咋？我。你看你一摸车都灰。你啥叫一摸都灰啊？你车这少一块，这一块那个哪的？啥？你咋弄的？你车这块在这把扣的都没有了。你车咋这样？啥咋这样？你咋回事？你给我的时候你都这样？不可能，我给你是好好的。咋不是就是这样？你这都对，你这都么？你对哪了？我哪还没对？他家啥不是你想赖我的吧？不可能。不可能，他咋这样的？这么这才皮的，你看，这么。才皮的好的，你才摸。对印子搁这才皮的。你一摸他才皮的。我这一块你咋？你给我对上了？我说实话对上了。也不是我对的，是人家修飞管的，不是人家这脚底的呀弄的高，他的土给你的车动手了，然后他2个，然后嘞，你车没干过人家。是你弄回来不是？一半，你一半责任，我一半责任，你干的这，我一半责任。就是我拿快递，你要是说带着我一块去拿，还有这事儿。咋呢？这是啥事啊？这你别讲啥事，你别管啥事，反正都是我车上的东西，你知道吗？是你车上的东西啊，咱这一块子不要也中，你看吗？不要也中。不要除了有点多分量这。除了有点土，啥事也没有。到边我弄点花给你弄一圈子。不中。这多少钱？那我买一个。这多少钱？明天，你摸这多少钱吗？多少钱？多少钱？多少钱？我又没有挨过车，我都知道人家开车怼车，掉一块子漆几百块钱。掉一块子漆几百块钱。你到时候看你交这一套，我对你交这一块我对交完了，能摘掉？我拽。你给我拿，我不让你多，你给我拿几百块钱里头。才几百五？几百那贵？啥几百那贵啊？我以为才几千呢。你都是不让你给我拿几百块钱，我家再垫上钱。你咋那好呀？你还垫钱不？能丢啊？你可是拉倒能啥？要不然你直接给我拿1000块钱里头。这1000块钱不？我直接去给你修去了不？你别去了。你我又上哪修去？我上城里边我都开着车去，我就刚才我跟你说了，我城里边没有。耶。你叫俺修去。好。这样吧，
我给你打个折。嗯。你给我拿200块钱，我给你搞定了。中不中？中。我一会儿给你，你也要么？咱俩这关系，你也要我钱么？你啥嘛的？你给我怼回来，你给我怼回来，你还不我？我给你怼回来，你应该先。你看我这还我怼回来，还叫我打钱，你想啥的？那咱这关系不是好吗？那么。按咱这边，比如说你叫我叫老姑奶奶了，你还跟老姑奶奶要钱？500，少一毛都。200，1毛都不能少。不行，你姑奶奶了200块钱。我管你这的。我现在给钱，你先走吧，我等下要钱给你。不中，先转钱。你先走吧，你不用。我走吧，你不用，谁不给你这样的？你先转。你先走，你不用说，你也不用搁那等着呢。我等着，我在家等会儿没事。你不用了，没事就这样开着走吧。这咋开？这样拉那上。你卸掉啊？卸掉咋卸？